最爱把脸靠在你左胸口，每个心跳都是生命的演奏，在你外套里我不再颤抖，世界随我承受，你却能让我无缘由。就算我们会向真爱飘走，我也尊重严格运作的宇宙。他要我珍惜这一次拥有，你是一切理由，有泪也要勇敢享受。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我又何德何能张开手就梦寐以求？你都在我左右，紧握着双手，哪怕身躯会皱，心已被爱渗透，这瞬间已是永久。这个女人是她还是我爸的？我爸本来好好的，都是因为他才会突然暴毙。你们不要乱说话！全叔他本来是开开心心的，是被你们气死的。是你们先动手推全叔的，这里有很多人都可以作证，全叔是被你们害死的。我们是她的亲生女儿啊，怎么会害死自己的爸爸？说出来有人会相信吗？到底事情是怎么发生的？麻烦你们说清楚点。刚才是他们先动手。哎，我们没有啊！你不要人先告状啊你！都是你，还有你们。如果不是你们怂恿我爸结婚，会搞到今天这个地步吗？他是给你们害死的。全叔跟他们发生争执的时候，他已经很幸福了。喂，你别把责任推过来了。警察先生，刚才推倒老爸就是他。你够了！全叔是你们的亲生父亲，他刚去世，你们就忙着推卸责任。如果他泉下有知，看到你们这种嘴脸，他一定比死还难过。贤哥，你就这样突然走了。子豪，我去领事。谢谢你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赶过来帮忙。这是我的工作。死者的家属呢？他家属已经全权委托我负责这丧事了。你跟死者是什么关系？全叔就像是我家人一样。没想到，几个小时前我在办他的喜事，现在却帮他办丧事。节哀顺变。也许你说的对，我们还是少见面的好。如果有选择的话，我再也不希望在这样的情况下跟你见面。家俊，来帮我一下。是。
也要开始为他化妆了。如果你累的话，可以到外面休息。我想留下来，可以吗？全叔，看着我跟弟弟一起长大的，他从小就非常疼爱我们。我还记得，每当我们被父母教训的时候，一定会跑去找他，他也一定会护着我们。全叔永远都面带笑容，给人一个非常亲切的感觉。可是10多年前，他太太去世之后，我就再也没有看到全叔笑。这一次，他难得找到伴侣，眼见就要找到自己的幸福了，没想到就这样走了。我想，他一定感到非常的遗憾。我父亲在我7岁那年就去世了，当时我很伤心。有个长辈跟我说，时间会治疗我内心的伤痛。我可以证明这句话是骗人的。我想，不管多少年后，当我们再次想起失去的亲人时，心里还是会痛的。不过，心里同时也会很温暖，因为你曾经和他有过美好的时光，而这些回忆将会永远留在你心中。不好意思，我好像说太多了。不会，听了你这番话之后，我舒服些了。你化妆之后，全叔看起来安详多了，就好像他今天结婚一样。谢谢你。不客气。阿娟，别这样，你这个样子，全叔会走得很不安乐的。是啊，你从昨天到现在都还没有吃到东西，来吃点点心吧。要不就喝点水，要不然很容易病倒的。我什么都吃不下，我一想到他我就心疼。哎，结婚当天老公死了，我啊第一次看过。我跟你讲，这种女人啊有克夫命。德叔，你不要说那么大声，家属听到会很难过的。我说的很大声吗？哎，你们自己看清楚，除了林他老婆之外，其他不是什么亲属来的。所以我说啊，人一死了之后啊，可以看出这个人情的冷暖。虽然他们不是死者的家属，可是他们跟死者感情深厚，这些话给他们听到就不好了。有收入。啊，搬东西。你们是来办丧事，还是来找事情的？我们是来跟这个女人讨回房子的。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你们是来办丧事，还是来找事情的？我们是来跟这个女人讨回房子的。她还没有嫁给我爸，就把房子给骗走了。你可真本事啊！我没有骗你们爸爸。这件事情我可以作证。当时全叔说，房子要加入阿娟的名字，我们大家都听到的，是他自愿的，没有人逼他。话都是你们说的，我们怎么知道是真是假？我们没有必要骗你。再说，我们跟阿全几10年的交情，我们也不会让他受骗的。那就很难说了。如果不是你们把这个女人介绍给我爸，怎么会搞到他心脏病爆发呢？
这个女人啊，根本就是扫把星，是她克死老爸的。都是我不好，我可是前科的，都是我不好。别这样，别听他们乱说话。来，我扶你去休息。哎，别走啊，想逃，别走！哎，把房子拖出来，快走！不要这样，别这样，别这样，我告诉你们，阿轩有白纸黑字证明房子是他的，你们有本事就来抢啊！安婷，你不要生气，我们只是要搞清楚这件事而已。你是他们当中讲话最像人的，你告诉他们，讲话要经过大脑啊！全叔已经跟阿轩正式结婚了，房子是他应得的，你们再闹也得不到好处。你们要拜祭全叔，那就请便，要不然请你们马上离开。你们为什么处处护着她？难道屋子卖了，你们也有份吗？啊？这还用说，根本就是串通了。你给我闭嘴！现在你们父亲死了，你们还可以在这里闹？你们是家属吗？这里是葬礼所有的账单，请问是由谁负责？葬礼又不是我们办的，哪里知道谁负责啊？对了，总之不是我们付就对了。我已经说过我会负责全叔的葬礼，你们不用操心。全叔已经走了，你们不要再闹了，好不好？我来处理。房子你们就抢着要，帮父亲付点钱就这么不愿意，你们还要赖在这里丢人现眼啊！走吧。哎，你怎么了你？哎，啊，怎么了？抽筋啊！这个时候也来抽筋干嘛你？哎呀，你怎么了你？脚抽筋啊，站不起来来，我扶一下。老天收拾你呀！没有看到，死者显灵啊，要叫不孝女跪灵堂啊！有这种事？有，谁要孝顺父母咯？全叔生前这么善良，没想到他2个女儿这么没人性。对不起，在你面前发牢骚。没关系，我从事这个行业以来，见过很多这样的例子，有些让人觉得很不平，也很愤怒。有一段时期，我甚至怀疑人性本来就是丑恶的。那你怎么让自己对人性重新抱有希望？后来，我只专注往好的方面想，就没那么难过了。这点你比我强多了。可能我见到的多数都是喜事，很少看到这么气人的场面，所以才会那么激动的。你会为这件事感到气愤，也是正常的。其实我挺好奇，你常常接触死亡，你对死亡有什么看法？你觉得死亡可怕吗？生老病死是人生必经之路，怕也没有用。我接触过形形色色的往生者，他们脸上都带着愁苦、不忿、痛苦、许多不安的表情。大多数都有一个共同点，他们都带着遗憾而去。每当我帮他们化妆的时候，我都会想，他们到底有什么未完成的事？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不舍？我不想我离开的时候也跟他们一样，所以死亡对我来说，就是要我们更积极的活下去，该做的事去做，该完成的事尽量去完成。等那天到来的时候，我就可以坦然的面对死亡，没有任何的遗憾。我知道你对全叔的离开会感到很难过，或许你可以想想，他最放不下的是什么？我想，全叔最放不下的应该是阿娟。我会尽力帮阿娟的，让她过安定的生活。你真专业，除了负责丧礼，你还做心理辅导，我心情好多了，谢谢你。
么回事？是谁把铁门给锁上了？还用问？一定是秀萍他们做的。他们呐，抢不了房子就耍这种手段，真的是太卑鄙了。看来我们要叫人开锁了。不，我不要住在这里。阿娟啊，你不要这么傻。就算他们把房子给烧了，这房子还是你的啊！不要这么轻易就被他们吓到。如意姐，我不是要放弃这间房子，我如果住在这里，他们会恨我更深，没完没了的闹，我要怎么生活下去呢？别担心，我们这里啊什么都讲法律，他们不敢对你怎么样的。早啊，你想想办法，看看怎么跟他们好好的谈一谈。不要谈了，直接报警。我不想把事情闹大，算了吧。不行，一定要告他们。妈，如果他们不认，我们也没有证据。这件事我们看着办吧。我先打电话叫人开锁。真的不用了，我今晚不要住在这里。阿娟啊，为什么？我一个人睡在这里，我害怕。是这样啊。不如这样吧，你就暂时住在我们家，等葬礼过后再看着办。我一直麻烦你们，真的很不好意思。你别这么说，这只是举手之劳。是啊，你和阿全是我一手撮合的，现在发生这么不幸的事，我真的很过意不去。如意姐，这不关你的事，我不怪你，这都生命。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你觉得这个怎么样？不错，不过它不是你最喜欢的。这么肯定？嗯，我也那么认为。看来这个表姐夫还蛮细心的。你喜欢的是这个。我都跟你说了，一切都要最好的。结婚是一生一次，不用帮我省钱。就这对。好，可以。好，谢谢。请稍等一下。看到你们两个那么为对方着想，我已经从羡慕到妒忌了。你也可以的，我可没有你那么幸运啊。如果你对飞机师没意见的话，我介绍一些男同事给你认识。不用啦，我没有表姐那么有耐心，等到飞机师不飞的那一天啊。啊，对了，我已经帮你们安排好拍摄婚纱照。如果你们已经确定好婚期呢，我就介绍一位很棒的婚礼策划，他是我的工作伙伴，叫李子豪。那麻烦你了，谢谢。不用客气。他啊，一知道我要结婚，就帮我安排这安排那的，比我还要兴奋。我当然是要积极一点啊，要为我的婚纱店招揽多一点生意啊。啊，原来是想要做我的生意哦。我像是那么现实吗？我可是免费帮你设计婚纱啊，那么好的表妹哪里找啊？好啦，谢谢你啊，好表妹。对不起，先生，这张信用卡无法通过。啊，怎么可能呢？我打电话去银行问问啊。不好意思啊。呀，不如我先还吧。好 ，sorry 啊。It's okay。我去听电话。可以，稍等一下。嗯。这一件啊，可是我精心设计的婚纱啊。虽然呢不是全世界最好的，可是啊却是独一无二的。知道你花了很多心思，谢谢你啊，表姐啊，你今天真的很漂亮。看到你找到幸福，我也为你感到开心。你怎么了？突然变得那么多愁善感的啊？都是你啦，说这些话来刺激我。怎么突然哭了？现在哭也太早啦，要哭也等到出嫁的时候才哭。好啦，哭就是了。你们在笑什么？
你的未婚妻被你的真情感动了，开心到又哭又笑的。你好漂亮，能娶到你这么好的女孩子，我再也无所求了。我看我还是出去了，免得心脏麻痹啊。嗨，那么大声干嘛？温柔一点嘛。Hello， 恭喜你们，谢谢，恭喜。谢谢。不好意思啊，你看起来真的很眼熟，之前是不是有当过模特？没有，你不是想找我当模特儿吧？那你可不可以回想一下，之前我有没有给你拍过照？对不起，我真的没见过你。没关系。表姐啊，如果没有问题的话，你可以把婚纱换下来啦。好啊。来，我帮你。来。哎，我真的很同情你啊。同情我什么？那么年轻就患老人痴呆症，不值得同情吗？不是我自夸，我认人的本领那是相当强的。凡是被我拍过的人，都全部会留在这里，只不过是名字不记得罢了。是吗？那你今天来干嘛？找他。哎，早。早。昨天我收到银行的通知，说你的支票不能兑现。哦 ，sorry， 我忘了金钱，明天一定赶紧给你。真的不好意思。这间婚纱店要不是我老哥也有份，我还真的以为被你骗了。开玩笑的。哦，我还有事忙，再聊。哎，子豪的状况怎么样啦？他还在忙着办全叔的葬礼，这几天是不能来工作了。不过你放心，有我在。你？他心疼你忙不过来，特地找我来当他的替工。今天我就是你的，任你吩咐。好啊，那你今天就当我的司机吧。子阳。哎，玛丽莎，你怎么会在这里啊？缘分吗？我在这里附近工作，这是我的名片。怎么不做模特了？因为你不给我拍照了吗？是你现在才发觉我好？这么久都不联络我，你有没有想我呀？不是我不想你，是因为最近实在是太忙了。忙些什么？谈恋爱。维西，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玛丽莎。你好。这位是我的女朋友维西。有女朋友也可以保持联络的呀，我相信你不会介意的。你开玩笑也应该有个谱吧？很介意吗？你利用我甩掉你女朋友，你说我介意吗？你误会了，她不是我女朋友。她是你前女友吧？你好像对我很好奇哦。你说呢？走啦，上车吧。哎，你现在可以问了。问什么啊？你不是对我很好奇吗？现在我就给你机会发问，不过只限3个问题。你以为你自己很有深度，会让我对你感到好奇吗？你不了解我，怎么知道我的深浅？我对那种滥情的男人呢，是一点兴趣都没有的。滥情是不对，我也很讨厌这种人。我只不过是感情丰富。再说我这么讨人喜欢，也不是我想要的。你走路的时候会不会觉得头重脚轻的？不会啊，干嘛？你大头症还蛮严重的耶。既然你不好意思主动了解我，那我就先开口。你为什么会选择当婚纱设计师？我为什么要回答你啊？你不说也没关系，我知道你是那种向往美好婚姻、急着想嫁人的女人。那有什么不对？你需要那么不屑吗？那你告诉我，婚姻有什么好？2个人相爱，许下诺言，然后用爱去厮守一生，这是人生中很美好的一件事哎。在我的朋友当中，有一半不想结婚，另外一半呢已经离了婚，由误会而结合，
因了解而分开，婚姻不过就是一张婚约，脆弱的不堪一击。所以你就用这个借口，不跟和你交往的女生结婚，喜欢就在一起，不喜欢呢就把人家抛弃，对不对？你不要这样说，我在每一段恋情里都有付出过真的感情，我只是不相信婚姻能把另一个人绑住一辈子。说到底，你就是一个不愿意负责任的浪子。我发觉你很在乎我的想法，是不是对我这个浪子有意思了？我又不是垃圾槽，干嘛要包容垃圾啊？我知道你还在介意刚才我逼你当我的女朋友，说吧，怎样才能消气？真的什么都可以？当然了，我可是个有风度的男人。好，那你就折100个星星给我，到时我可能气就会消啦。我还以为你会抓住这个机会出些刁钻古怪的题目来为难我，没想到却这么幼稚。做不做由你，反正你在我心目中本来就是一个没有诚意的人。好，我就做100颗给你。做到再来找我吧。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我又何德何能张开手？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现在连报纸都刊登出来了，他们还不丢脸丢到家，要找个洞钻进去了。哎，所谓家丑不可外扬，阿全如果地下有知啊，肯定会很丢脸的。他们这一帮人这么没良心，我本来就打算要唱衰他们的，现在报纸刊登出来了，我的心凉快多了。这照片是你寄给报馆的？我当时气得都快要爆炸了，我还有心情拍照，不是我了。爸妈，子豪，还是你动作快。你说什么？这照片是你寄给报馆的？不是我，真的不是你？我对他们真的很不满，也想教训他们一顿。可是我看在全叔份上，我不想跟他们闹下去。不是你，那会是谁呢？我看我应该知道是谁，我确定之后再告诉你们。最近在哄小女孩啊？如果不是哄小女孩，干嘛在折星星？20几岁的人也算小女孩。也对，有些女人是永远都长不大的。谁啊？还不是你的好搭档唐文熙，她竟然叫我折星星。文熙？她干嘛叫你折星星？喂，你又欺负人家？你这是什么逻辑啊？现在是我被罚折星星。到底是谁欺负谁啊？我还不了解你的性格啊！看到温顺的女孩子就要欺负她，如果有的选择，我才不会叫你去帮她。原来你这么关心她。她是我的工作伙伴，一个人来到新加坡这么远的地方，我当然要照顾她啦。解释那么多干嘛？一句话，你是不是对她有兴趣？没有啊，真的没有。那我就要开始追她了。喂。你不要乱来啊！你不是说过他不是你那杯茶吗？不用这么紧张，我只是说过跟他讲话蛮好玩的。不过到目前为止，他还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如果不喜欢人家，就不要乱电他。他对感情很认真的。你真的很啰嗦。总之，我的任务已经完成了，这些就交给你了。你给我干嘛？折星星啊！又不是我被罚，我干嘛要折星星啊？你忘了我只是你的替工，我受惩罚，当然你来负责了。再说我已经帮你折了1颗了，只剩99颗而已了，快，抓紧时间，别说废话了，来，喂，加油啊，喂。唐小姐，你眼睛是我要的东西，我很满意这款设计，就照这样做吧。好，等婚纱修改好了，我会再通知你们。好，谢谢，我送你们。佳姐，你怎么来啦？全叔的丧礼办好了吗？还没有，我趁早上有点时间就过来看看。待会儿还要回去灵堂。
我听子阳说，全叔2个女儿闹出很大件事，连报章都报道了。我真的无法想象人可以这么不顾情义。你还好吧？别难过了。我好多了，不好意思，这几天加重你的工作量。你不是请了个帮手来帮我吗？哎，对了，送你的，刚好100颗星星。我当时只是说着玩的，没想到他真的做了。其实我还以为他没有耐心做这种事，没想到真的还不错。哎，你刚才说什么？没什么。帮我谢谢他。好。哎，请问一下，你们对报章上面的报道有什么回应吗？我没话说了，走开，走开。走开，别挡住我的路。整一下吧。看过这么不孝的人。老爸死了后一点都不伤心嘞，知道抢房子真没人性。你自己好到哪里去啊？你妈进医院的时候又不见得你去看她。哎，我们哪里够你厉害？至少我没有气死我们自己的爸妈。再说，我靠你回爸！告诉我，他跟猪头就在拍照啊！我没话说，走开了，我没话说。别搞错，连灵堂都没有去。哎呦，这么没良心哦，小心被雷公劈了。喂，我们要去办事，拜托你们不要乱说好吗？可是有人看见你们不愿意付葬礼的费用，为什么呢？谁说我们没有付葬礼的费用？假的，假的。我们消息来源可靠，有人亲眼看见你们不愿意付葬礼的钱，为什么呢？没有啊！走了。哟，真的是没有人性哎。做什么事？子豪，我知道是我们不对，太过分了，但是你也没有必要把事情搞大啊。我几时搞大事情？我们都上报纸了，这样还不算大。子豪，我们2家也算相识一场，你就帮帮我们吧。首先，你们要知道，全叔跟阿娟是真心喜欢对方的，其中没有交易买卖的事。那个阿娟不会骗爸的房子啊，其实是我们自己想太多了。还有，全叔走后，最希望的就是阿轩好好的活下去。你们虽然不认同他，可是以后再也不要为难他了。没问题，我们以后不会再为难他了。房子也不跟他争啊。好，那你们最好记得今天答应我的事。我们是不会反悔的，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那么那些记者不会再来烦我们了吧？待会儿你们到灵堂去拜祭全叔。我才没那么笨，去灵堂给那些记者问东西，我不去。你这么聪明，你不觉得这是澄清一切的最好机会吗？你们自己决定吧。其实，我不想再跟全哥的儿女闹下去了。如果他们坚持要回房子，我也认了。阿娟，你不要这么轻易就放弃。现在整件事情都上了报，他们躲都来不及啊，还敢来要房子？是阿娟，那这里呢都是阿全生前的亲朋戚友，他们呢都很支持你的。对呀，你不用怕，我们不会让别人欺负你的。你放心，有我们在，他们不敢乱来的。谢谢你们，我心里真的很感激。可是我还是希望息事宁人，全哥可以安息。你们还来干什么？我警告你们啊，你们千万不要来捣乱啊！秀萍、秀清，这里呢是你爸爸的灵堂，你们有什么不满，也不应该在这里闹。家宝叔，我们不是来闹事的。是啊，上次我们是有点过分了一点，不好意思啊。之前我们不应该对你说那些话，对不起啊。无端端的来道歉，是不是有其他的目的啊？安婷，你不要误会，爸爸突然走了，大家有点想不开，所以才闹得那么不愉快的。是啊，我们都已经商量过了。既然爸爸最后的遗愿是把房子留给阿娟，那么我们也不应该反对他老人家的遗愿啊。从今以后，我们不会再提起拿回房子的事啊。是啊。
谢你们。如果钱哥在天有灵，一定会很开心的。怎么说，你都是我们的长辈嘛，以后有空一起聚聚啦。那你们过去给你爸爸上支香吧。啊。老大，你说他们是不是真的？管他们是真是假，反正房子要抢也抢不回来，只要不要闹就行了。真会演戏，去当演员了。谢谢你们。谢谢你。谢我什么？那天他们闹场的时候，有人拍了照片寄给报馆，结果出了一则报道。记者去采访他们，周围的人给他们压力，他们不得不妥协，向我投降。干嘛告诉我？照片是你拍的，对不对？一切的事情都在你盘算之内，对吧？你不承认也没关系，我还是要谢谢你的。哎，你还是不要承认的好，要不然要收我额外的费用。可以跟我开玩笑，可见你心情好一点了。看到阿娟以后会过得比较好，我心里舒服多了。既然心情好转，那丧礼结束之后，没必要的话，我们还是别见面的好。你好像每次说这句话，我们结果还是见面。我也觉得很无奈。无论如何，我还是欠你一个人情。以后你结婚的话，我帮你免费策划婚礼，让你有一个美好的回忆，好不好？那我需要礼尚往来吗？不用了。不管怎么样，我们下次见面，希望不是白事。你就在我左右，守候黑夜白昼。爆花干得好，我老人家也觉得很欣慰啊。是呀，做了什么？那昨天在灵堂用手机拍了照片啊。你是说他把相片寄给报馆？没错啊，我就知道他会这么做。他这种乐于助人的性格还不是受我平时的影响不忘我对他平时的教导。你平时不是说他很固执，常常不听你老人家的话吗？你是在笑我吗？我不是这个意思。其实我也很佩服诗雅的做法。这当然，除了我教导有方之外呢，他这个乐于助人的性格也是受他父亲的影响。他父亲也像他一样吗？你不相信我说的话？不是不信，不过我听人家说以前老板做过一些不好的事情。什么不好的事？他为了得到寿板店的全部股份，用手段把合伙人赶走，还害死那个合伙人。哪有这种事？你听谁说的？福哥不会做这种事情的。我只是听说而已。那你听我说，福哥是出了名的老好人，就连不认识的人有求于他，他都不会说不帮的。他不在乎钱呐，怎么为了钱害人呢？是吗？什么事嘛？你不要傻傻听人家乱说，受他恩惠的人，每个吐一个口水都会把你淹死的。那我告诉你啊，刚才你跟我说那些话说了就算了，不要跟别人说，知道了？知道吗你？刚开始做这份工时，我真的不知道自己能忍受多久。不过做了一段时间，还觉得蛮不错的。接触到形形色色的人，让我看到了人性最真和最丑的一面。我现在是蔡诗雅的助手，她相当器重我，也很尽力的教导我。你到底查到什么了？我觉得他们一家人不像是坏人，尤其是问起蔡福林时，他的员工都异口同声地说，他是个乐于助人的大好人。
妈，其实你是不是对这家人有什么误会啦？蔡福林害死你爸爸，蔡福林是杀人凶手，是他害死你爸爸的。妈，不管爸爸是不是蔡福林害的，事情都过了那么多年，不论我现在做什么，爸爸也不会回来的。妈，我想爸爸最希望的就是看到你能健健康康、开开心心的活着，其他的都不重要。蔡福林还好好的活着，你说我会开心吗？哎，妈，你想做什么，妈？妈，我不会让你爸爸白死的，我一定会替他讨一公道。妈，你不听话就不要叫我妈，你走开。妈，妈，你别这样，是我不对。妈，你别生气。我知道怎么做了。改善这里的环境一直是我想做的事，现在有你的支持，总算可以实现了。资金方面你不用担心，除了我这里定期的捐款之外，我们的义工组织也会举办一些活动来募捐，你放手去做吧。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尽管告诉我。你在百忙之中还要抽时间来帮我们，真的不知道怎么谢你啊！不客气，是应该的啊。哎，对了，很久没看到你父亲了，他还好吗？他很好，谢谢你。这些年来，要不是有你父亲和你的支持啊，这里很多事啊都办不成了。家俊，你怎么会在这里的？我来看我妈。安琪你好。这么巧，你们认识的？嗯，家俊是我的。哦，我们是刚认识的朋友。家俊啊，他常常来探望他母亲的，是一个很孝顺的儿子。有空再聊。嗯。妈，喝点牛奶。妈。妈。原来她就是那个王八蛋的女儿。